Redhill、Bukit Merah、红山、昂刷。新加坡红山充满浓厚的草根气息，前身是座山，早期的红山村到处可见雅达屋。让我带你们走入时光隧道，看看早期新加坡的好风景。一箱箱，一堆堆，快快乐乐进海外。咿哟啊哟啊拜啊拜啊，快快乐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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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进海外。